二林呐，刚我爹娘了，可是大三哥呀，二林可是大三哥，一把自己把尿子小爪羊砸死，如今好容易盼着二林成亲，咱们可不能拿着徒弟也不当神仙呐！这一拜应该拜大三，你们说对不对啊？哥，哎，你咋出去拿这么紧啊？漂亮，这拜灶堂哪有拜大三哥的？小不懂，大嫂，你是稍加多乖。这位大哥说的有理，老西里人家保温蒸还会拜灶娘哩，我们应该拜大哥。哎，来，哥，你抓养二林这么多年，今天是我们大喜日子。如今爹娘都不在世，你又是哥又是丈夫，就说我们一拜吧。这是不得，是不得。哎，好了，下一响，夫妻对拜。吴家住着，听说你成亲，我就赶回来啦。哎，大嫂，你咋不陪着新媳妇，可在这儿干啥呀？三奶奶，你弄错了。今天呀，是二姨成亲。啥？是二妹成亲呀？哎呦，这不是大买没收，小买收了吗？你都四十的人了，那叫兄弟抢先了，那你啥时候搬呀？三奶奶，不急。你娘临死的时候何不上念，她就是不放心你哥俩，如今呀她在阴曹地府，也该和尚念话。三奶奶，三奶奶，今天呀是大喜的日子，你这是哎呦，我这是高兴的，不容易呀！是啊。别这么说呀！我亲眼看见他嫂子，走，咱去看看新媳妇好不好？到屋里面坐吧啊，到屋里面坐吧。等一下，哎。
亲，是你。哎，兄弟结婚也不给我说一声，嫌我这里待不到人间是吧？你这力呀、啊，花钱都卖不来呢，难得你这好手艺呀！啊，到屋里面坐吧。哎呀，那么多人，坐也不好意思。哦。孩子们不胖吧？胖。好，上回你给小牛产的腰龙哥，他可喜欢了，还一直捏叨你。哎呀，这个小家伙呀！小雅上学了？哎，学前法，还认了不少字，连你的名字呀都会写了。那还不是他妈教的呀？哎呀，你看你做事的嘛，衣服破烂也不做缝缝。这是刚才干活不小心还刮破的。我替你摇两下。啊，这。你摔伤了吧？啊，没事没事，人家叫我的。你忙去吧，我走了。大哥，等着你的担子，快点。来了来了，你慢走。哎呀，啥也没说成。哎，我有好媳妇，好媳妇哟。是一手能干的手，是一手能干的手。这都是你哥俩的福分呀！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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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走，快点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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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壮壮，你看这个新媳妇怎么样啊？嗨，你还真大方，那两片小字啊，就像机关枪似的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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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哎，一点都不缺啥。我刚刚给他看了个相，看呀，他不是个山兽啊。Thank you.
可是你采的农药非常掉，你咋给你哥送去呀、啊？哎呀，我送去了，哥说是不用。那哥说呀，俺村里这些年都是这么干的，要打农一家，啥虫子都死了。哥说，哥说，光会听哥说，自己就不会说。哥说这些年都是这么干的。一棵树能大多少你知道吗？哎呀，一棵树大150-160斤嘛。可山外我妈家的果树一棵能收400多斤。哎，你知道人家日本收多少？1000多斤。美国呢？1500多斤。啥都知道，为啥不去给哥说呢？阿琳娜，你去劝劝哥，咱要是按新技术要求办，不光省本钱，过得个儿大，产量还高。哎，我正怀疑你们哥俩是不是过穷日子过得上瘾了。哎呀，小鹅呀！歌中的有情人，啊，姑娘的心娘。靠哥一辈子。哦，你现在应该是定家过日子的人了。哦。还有咱们结婚这一个月，隔着门前头喝酒打麻将就没有停过，居家过日子照这样下去还行啊。可你呢，连说都不说一句。其实呀，哥以前喝酒赌钱全不会，这会儿啊咱们成亲了，他心也卸下了，陪着大伙儿凑个热闹，我看也不算出格。哎，这热闹我看凑不得。哎，你要是不去跟哥说，那我可说了啊。哎哎哎哎哎呀，
小娥呀。二林子有个招官眼，一片苦心难偿还，天上星星能照见，哥哥的恩情说不完。夏日里各位啊，去问大太阳，咱就各位我暖被雨寒，我有病隔身前怎想去管，常被我学医药越岭翻山。这一会儿踏宝烂，疼我年幼气力胆，他辛苦把房间让他出生他住片，生吃见用把钱干，他退吃回去把债钱，哥哥带咱恩分钱，我哥拿回又挣钱，从今后要对哥做够温暖，切莫要不挑剔，叫哥为难。看到哥有啥不对的地方，也不能说。不能说，小梅呀，哥以后要是有啥不对的地方，你同我说，可千万不能对着哥来，让他心里不好受，啊。哎，老哥。哦。我想到你家再喝两个。哦，行。哎呀，哥！哦，哥，回来了，回来了，来来来，经过，经过，哦，哦慢点。哥，擦擦脸。哦，好。呜哥，哥，来来，你忙活一天了，快趁着把这吃了吧。好，待一会儿吧。来哥给我，哦，往后呀这些门里的活就由我来吧。沈丹还不一样吗？阿林。哎呀，哎，哥。哎，馋嘴毛。哥，你吃。好。哦。哎呦，哥，这儿子。哎。你收拾那些鱼钓的皮干啥家吗？哥，罗山湾好多村办了操扁厂，这些鱼钓的皮、藤条、编织的工艺品，可能赚大钱呢。庄稼人不到外干啥的东西。哥。哦，咱们山里用的是鱼钓的皮，还有这漫山遍野的藤条，扔了怪可惜的，要是能办个草编厂，说不定还是一条致富的路呢。哎，其实二行庄稼为王，咱们庄稼人大粮食是挣利了。哎，哥来。好，啊，快快快，来跟哥打睡去。
哦哦，来来来，哥，给我给我。哈哈，十七，你呀，能把这水桶给我扔到井里面去？哥，这好，啥也不用你干，去看树去啊！哎呀，这去吧去吧。哎，二林。哦。把这衣服给咱洗洗。啥？衣服？我要到供销社看看花肥运回来了没有。好。去吧。哎呀，我洗衣服了。哎呀呀呀呀！来来来，让我洗吧，哥，我洗，我洗，你起来吧。有好的情，一三里老尽无限的爱，不觉呀，越动声哟。爹，哎呀，咋了咋了？咋了？你把家里的东西都快输光了，还要去赌钱呀？哎呀，你叨叨个啥嘛你？还怪我叨叨？你呀，赌赌赌，你喝喝喝，天天不干正经活，为你的庄稼你不走。阿妈，你别悲观失望嘛，我认识姐姐好，不知哪些好。哎，我可叫人看过相，打着好日子，来着好半辈子了。我不听你胡扯，供销社来了花肥，人家都赶着给家里卖花肥，你可不能给咱卖上两下。买那都啥？有我钱还给我买了个肉夹馍吃，地里砸多少算多少。哎，反正政府不会饿死人。哎呀，咱家六七口人，嘴巴合起来有一尺多宽，年年都这吃救济，人家政府欠哪里呀？当时贫困县，政府不救济咋救济谁？嘿嘿，娃他妈！儿女们，谁能？
那个玉兰，你开了新娘，哎呀哎哟。远赴了往年怀里干，当年的悲悲喜往外看，人都说共产党像亲娘一样来躺在这娘怀里，吃一口奶，嘿嘿，又伤哎，又伤有啥不应当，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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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说不过你，我为你给三个娃买的衣服呢。啊，这不在这儿呢，我正儿让大三哥给他做呢。哎，这就能做三身衣服，这一身都不够。哎呀，你瞧你，大三哥这里有布，做的时候给他片上一块不就行了？哎呀，你我脸皮呀也不知道有多厚，一年到头净占人家，俺现在有了当家的了，俺心里能高兴呀？走，回。哎呀，这个家个大三哥的，那谁媳妇咋老几呀？你这也是。哎呀，是爷爷，你去去去去去吧去吧去吧。老三，好，哟，哈哈，哎呀，同学们，啊，来了，啊，哎，先生啊，麻将拿来了吗？这个，走，去，去，哈哈哈哈，走，二哥，来来来来来，好嘞，坐坐坐坐，二哥，拿下拿下。哎，有有，哎哎，先生啊，哎，今天咱们全可是去会面包两头卡。不行不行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行行行行行，来来来来，好好啊啊，是，呀呵，呀，二大哥，哦，再拿两口，再拿两口，哎呦，来来来。哎，好，哎呀，来，再拿两瓶子糖水来。哦，来，等我。哟呵，哎呀，媳妇儿，你瘦了啊？是啊是啊，你们看，酒我全给你们搬来了，你们就敞开喝。哦，要是不够啊，连夜到呼小社去砸门。要是大家喝多了，我用饭吃，把你们一个一个送回家。喝吧。喝呀！哎呀，没事的全告诉你，话里有话呀。嗯，对呀，这就不能喝了，当家的给咱上干了吗？这他妈的不喝，不喝！哎，兄弟们，弟兄们，你看，像我刚到大家里，还不知道弟兄们这情分，大家都不要见怪啊！来来来，记住。哎呀，大三哥。你小哥给谁上干了？哎，这屋里屋外哪一件不是你汗珠子砸脚面挣来的？他刚刚进庙门就想当方丈啊！就是的嘛！你看，这模特不是我意思吗？大家不要见怪。来来来来来，兄弟说，你呀可得长个心眼，我可是给你那个弟媳妇看过相，他呀，嘿嘿，可不是个善数啊！哎哎哎！哎，他不是山兽要咋了，这个家是咱大山哥的家，大山哥让咱喝，咱就喝，来来来，喝喝喝，坐坐坐，来来来，Thank you.
哎呀，三娃，今天焦哥有啥事啊？待会儿哥过来呀、啊、你就知道了。阿林哥，哦，过来了，过来了，过来了，哥快坐下，快坐下、哦、哎，阿林呀、啊、哎，今天是怎么了？你还带这些呀？哥，这是小鹅专门为你买的。哦哈哈哈，来哥坐下。好，哎，哥，抽烟。哦，好。哎呀，哎，小哥今天叫哥来，有啥事吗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哦。哦。哥。哦。过来了。过来了。哥，你喝水。哦，好。小哥，有啥事就快说吧，哥等着呢。啊。哥。哦。今天叫哥来。有点事啊，想给哥商量商量。有啥事就说啊。哎，哥，电话。哎，小哥，有啥事就快说了嘛，哥又不是外人。啊，哎，哥，来。哥，我和二林打算给哥分开过。啥？啊。我打算和哥分开过。小鹅他去分家。又没有打这个架，今天你咋又说出分家的话来嘛？你急啥？我这不是给哥商量的吗？商量啥？哼！你要给哥分家，我就给你分。二林，你说啥？我离不开哥，我就是离不开哥。二林，哥。你这样请哥说两句吧。艾琳呀，像我刚才说的这件事啊，其实哥我心里也早有这个想法。哦，
想找个合适的时候来说。不不不，哥，这不是你的心里话，你不是怕街坊邻居笑话吗？把这个家不能分。笑话什么？儿立呀。总觉着不得劲吗？要是分开了，不就没有这个想法了啊？来来，你说，哥，我听着。哥，啊，那我说了啊。啊。
应当归你们。我的母求人，那辆旧车我骑着受罪，一听我龙云记我就犯心，夜里倒水说不开电视，用不着彩票我知道是分，哎呀哎，哥姐，全都归你们，这全都归你们。大哥，你今后有一个人，我母多财，要常常出门。能让你们就让着嘛啊！哎，让啊！你这样分家，哥今后的婚事还办不办了？谁说不办了？可我是我还不知道咋着的。儿子，还有啥？你接着说。啊，对了，哥，还有那七十四计该咋样分？哦，这个。哥，俺吃鸡蛋。一全给哥，大哥最爱吃鸡蛋，你少在这上面打算盘。是自母亲都下蛋，这一天哪能管一时上去换零花钱，神经哎，我的心思坏，我哪里在乎我这两个钱，抽出不去把木活干，不愁吃来不愁穿。不行，一咱一直都不能要，全给哥。要不这样吧，把儿一天走路你长一半咋样啊？行、Thank you.
这一生来个东方面把你找，我从虚度看我愿为你把招看，人还有他谁笑他倒不如交给瞻前顾后把身缠，哥交给他啊！哎呀，不行不行不行，那是个力气活，而你这身子骨就受不了。哦，你要不这样吧，那些活呀还归我干着，大夏的粮食和果子除去我的口粮之外全给你们，咋样啊？哥说这话是啥意思呀？是不是嫌我们占便宜没够，拿话塞给我听呀？其实哥要是有啥想法直说不就完了？我傻，我莫傻。那可就是答应怎人田和果园交给儿女了啊。哦，哥，香啊，你还要叫哥扫地出门呀？你这是啥话呀？这句话怎人田果园你全要了，你叫哥干啥去？不叫哥活了。哎呀，你急啥？哥的活我早有安排，就是还没来得及给哥商量呢。哥，哦，那杨家兄弟胡子在山外给哥揽了一个木匠活，哥你看看。听说油水还不小呢，不光工资高，到山外还能开开眼界。哥，你说呢？哦，行，行啊。哥，你是不是明天就去？明天省得人家等着。哦，我还想帮你们把棉花追上肥了再种嘛。哥啊，你就放心去吧，棉花呀用我们呐。哦，哥，我不让你走，娘，娘。你脸上带笑对你大的铁砖盘，又是娘又是天，逼着哥把圈套转不转，我当头下了你。人家儿子啥时候逼我了吗？这不是跟哥商量你吗？哥，他这叫商量吗？回老家，哥我是能挡住，还是能饿着吗？哥，你就让哥过两天舒心的日子吧。这叫分家吗？二林，来来来，吃果子。
活着，吃过了，吃了，他都吃，都吃。
还有一件事没有办到。二林他早就想穿一双皮鞋，在该结婚的时候就穿上，可是等着出去挣下钱，我一定给他买下，一定给他买下。妈，你就放心吧，二林媳妇呀，她对我挺好，往后谁说分开了，可只要有个大事小情的，二林兄弟还拥立着我这个当哥的，我还得往常一样，不会让错的人看打笑话的。妈，你就放心吧。不行，是你。哎，光国嫂告诉了我，你家的事我全知道了。江大山，你莫要愁绪满怀，这条路那条彩彩。茶单不如酒，何必开杯来，你家不能待，又返到我家来，你不可担婆家的人希望你离开那个家吗？我不能再给你添麻烦。那就到你家，咱们成亲吧。不，不能啊！你输了这些年的罪，我过几天好日子，眼下我要钱我钱，要房我房，我怎么忍心让你跟着我再受苦呀？大山哪，咱俩相识，你啊你啊娘，都像隔一座山，一东一西来相见，你让我等等等到那一天啊。相家心相牵，你的才华喜事办，手头并宽，我正过难，相亲相爱两情缘，我钱也能撒滚完，钱难值三大金，有啥我啥我不嫌，你莫有
衣肩后衣裳，肩后衣裳也能穿，出不来尺码怎么办？我提着包袱当春天，我家难一百九烟，倒在江心中藏烟，偷偷说说吧，你是方终身是一